众所周知，近些年来呢，世界上各个国家都开始注重对养老金、退休金的发放，并且这个额度仍然在持续的提升。我国呢也不例外。近些年来，坚持完善社会保障制度是我国发展任务之中的重中之重。然而，我国部分地区的政府目前面临着财政赤字的情况，多处政府明确表示，财政压力实在是太大了。更有甚者呢，一些地方政府长年累月的欠下了巨额外债，这些情况都是真实存在的。但对于我国政府的财政困难，很多人认为这是我国退休金方面的支出过高所导致的。不仅如此，高昂的退休工资还使得我国面临着养老的巨大压力。面对这样的情况，你有什么看法呢？据相关数据显示呢，我国的人口老龄化越来越严重。显而易见的是，这不仅会让我国面临缺少青壮年劳动力的问题，还会使我国面临着巨大的养老压力。人口老龄化与我国的养老压力之间存在着必要的关联，而一旦人口老龄化的问题持续发酵，我国的养老压力也会随之提升。尽管呢，我国是一个人口大国，但是一旦提到人口问题，人口老龄化必然是一个绕不开的话题。那么，我国的人口老龄化为什么会变得严重呢？首先，近些年来呢，我国的医疗水平正在飞速的提升，同时呢，引进了一批全新的医疗技术，这使得我们呢，在遇到疾病的时候，被治愈的可能性大大提升，从而呢，提高了我国全民的老百姓的整体寿命。其次呢，医疗保险的出现，极大程度上缓解了人民看病就医的成本，从根源上解决了人们看不起病的问题，进而呢，使我们的生活更加的和谐以及健康。除此之外呢，还有我国的人口增长率、出生率低等等问题。2022年呢，我们国家的这个人口已经出现了负增长。总之一点呢，上个世纪七八十年代，我国的这个年轻人还是喜欢生孩子的，但是到了现在，我们到了30多岁还不愿意生孩子。即使生孩子，在现在放开生育的情况下，很多家庭呢只会生一个孩子。所以说呢，我国的人口老龄化问题暂时还没有办法去解决，但是这样一来呢，就会加深我们的养老压力，这是一个连锁反应。养老的压力呢，不光是体现在人口老龄化的问题上，还体现在其他方面。第一呢，就是高昂的退休工资是得益于我国社会保障制度的完善，我国的一些公务员、事业单位人员的退休金呢是越来越高，这一点呢，相信在这个我们生活当中都可以听得到看得见。第二呢，就是养老金的比例越来越大，目前呢，很多企业在给员工提供这些福利的时候呢，都会提供五险一金，那在这当中呢，养老金就是重要的一部分，所以呢，当下的养老金普及面是非常大的。不仅如此呢，在我国绝大部分地区，每年的政府呢，还会给老人提供一些养老金以及食用油、大米等食用物品，虽然在数额上呢是非常有限的，但是我国的人口基数比较大，而且老龄化这么严重，老年人占领的比例比较多，所以呢，这也是一笔巨大的开支。根据呢部分地区政府的财政报告显示，政府部门的年度支出提升主要就体现在退休工资的上涨以及养老压力的加深。那在这种情况下呢，公布了以后，在社会当中引起了人们的共鸣，这样呢，在老百姓的面前就出现了不同的看法。有人认为呢，这个养老金包括退休工资的提升是一种非常好的表现，这对于呢老人养老是一个非常安全的保障，也就是呢我们在晚年的时候老有所依。但是大部分人结合现状呢是并不看好的，因为呢很多人认为，针对我们目前的财政压力，我们必须做出政策上的调整，应当减少或者是取消退休工资和养老金。为什么会出现这种声音呢？就是因为呢我们应该把更多的资金投入到经济建设当中，在其他方面呢做到开源节流。虽然呢这种说法好像很合理，但是养老金及退休真的不是刚需吗？答案是否定的。保障老年人的晚年生活幸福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归根结底，我国是人民的国家，任何事情上都要以人民的利益作为出发点去全盘考虑。而人到了晚年，最直观的变化是什么呢？就是失去了经济来源，以及呢身体上的毛病会增多，而老年人自己呢又没有太多的
赚钱能力，一旦失去了养老金和退休工资这样的经济来源，那么连生存都是一个问题。再一个呢，我们还要想一点，为什么老年人会有退休工资？那是因为在年轻的时候，把自己的青春，把自己呢奉献给了国家以及企业的发展，为我国的经济发展做出了重要的贡献。所以当老了，失去了这个赚钱能力，我们就不能不管，就不能不发退休工资。那么这样呢，矛盾点就出现了。一方面呢，我们的工资收入呢一般，但是呢，现在年轻人又越来越少，而养老金又越来越多，财政面临巨大的困难，该怎么解决呢？在目前的基础上，首先应该呢继续加把劲的去发展经济，只有呢钱多了，才能从根源上去解决我国呢养老的根本压力。那就是说呢，我们的经济整体上去了以后，财政部门的收入将会明显提升，我们养老的压力就缓解了。第二个呢，就是说可以针对养老问题呢做出这个政策上的调整，比如说适当的下调养老金以及退休工资的数额，还可以呢通过增加这个退休金和养老金的自愿放弃制度，那通过这一系列的举措呢来达到一种平衡。因为呢你要知道一个问题，就是我们人民的这个贫富差距仍然存在，虽然呢有很多老人是需要养老金支持的，但是也有一部分老年人是不需要养老金的。所以呢，如果能建立放弃养老金制度呢，这样也不失为是一种好的办法。所以呢，对于很多人说要取消这个养老金，或者说取消这个退休工资这样的观点呢，我们是不应该采纳的，而是呢要通过各种办法来缓解当前的这些压力，并不是呢一棒子打死。不知道这样的一个结果你有什么想法，欢迎呢在评论区进行留言互动。